针对病因的治疗的时候，我们需不需要用止咳的药物？我说是需要。为什么呢？我跟大家讲3个道理。第一，咳嗽本身极可能是咳嗽的原因。这句话有点绕，大家听清楚没有？就咳嗽本身，它有可能就是咳嗽的原因，就是因为你在咳，这个本身这个动作就可能它又对气道产生刺激，就是这个力量啊，不是一个病原微生物的东西了，就是这个咳嗽的力量，它就有可能对气道又有刺激作用，所以咳嗽本身就可能是咳嗽的原因，这是第一个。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当然用点止咳嗽的药物，你就也是治咳嗽嘛。这个道理应该大家都能够接受，都能够明白吗？第二，咳嗽很久，有些时候呢咳得很长时间呢，它的邪气不突出了，寒热、痰湿、水饮都不突出了，这证明邪气已经很微了。那么在这个时候用点止咳嗽的药物吗？第3个啊，还需要注意，有些时候咳嗽本身对身体是有损害的呀。如果咳嗽的太厉害了，对身体是有损害，不仅仅是影响睡眠，不仅仅是影响工作，有些时候就对身体本身就有损害，影响它有些时候咳嗽会血压增高啊。那假如说你有一个高血压，有脑出血的倾向，脑出血的危险的时候，你还闹那么厉害的咳嗽，那真可怕的。那有些人说把血管给咳破了呢，所以有血压的异常，有血管破裂的危险的时候，并且呢，它对血管有损害，对肺有损害，有些时候对胸壁也有损害。你看有些人咳了以后，最后说：“哎呀，大夫，我咳嗽，您看我是不是肺里面长了肿瘤了？那为什么我现在开始胸痛了呢？”为啥胸痛啊？他咳嗽把胸壁的组织给损伤了呗，那就会胸痛了。因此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大家想一想，那当然需要一面在治疗咳嗽的原因的时候，一面也要针对咳嗽这个症状用一点止咳的药物。